这只是我看到的第一只眼睛，它这只跟其他只不一样，是它大圆之外，这旁边这个地方是飞起来的，所以我看到它的时候就觉得它的样子很亲切，就决定要叫它飞飞。这两个眼镜它们都是方框的，所以我就会觉得它们是很像一对双胞胎，我就想到就平常常爱看电影嘛，所以我想了伊森跟伊凡这两个双胞胎名字。这个眼镜我把它命名叫修夸狗子，修夸的写法就是写小可仔，然后它就是小可仔可爱，它本身就是一个也是很酷的造型，它只有半个，然后它上面像盖子一样，所以我就叫它酷盖。这个是品牌特别为我做的蓝色的隐藏版，它的镜框是飞飞的造型，然后它的镜片是漂亮的蓝色，因为他们知道我最喜欢蓝色，蓝色就是大海的颜色，所以他们特别为我做了这个，我很高兴。